各位官员、各位委员，大家好，大家早哈。主席，我想请部长。哎，谢文好。部长，我想请教你哈，也是你的好同事哈，经建会的主委管仲敏呐、啊，你要不要替他讲讲几句话？他一下子说要去自杀，一下子说腿打断了，那你有没有说，因为你是都是同事执政的一个团队，你有没有需要跟他？一些信心的喊话，或是他的作为、他的谈吐不对，要不要批判一下？他个人有对这两件事都有说明了。有说明？是有说明的。那你的看法呢？你是他的同事啊，执政团队啊。他说，像第一个问题，他是因为他没有搞清楚状况啊。所以他说他要去自杀，就是对那个他说没有搞清状况。哦，那我们行政团队就是搞不清楚状况，就要去自杀。记者问他问题，啊，说哎某某人自杀了，他说你的看法怎么样？他说他没搞清楚状况，他就说哎这个是什么问题啊？所以他我想他有说明了，我想我就不必多置评。因为他有说明，所以说你记忆同事说就是无感就是咯。不是无感啦，因为这是他个人的。你的同事要去自杀，你个人的讲话，个人的他的个人的行为啦，我想我就不便、哦、个人家对对，个人修仙，个人修的丢了，所以我不便多做评论。哦，那就很，那我们的部长很能感哦。嗯，不是，那是他个人，因为他是你的同事嘛，你应该有个同理心嘛，鼓励一下嘛，或是说他的讲话对于大庭广众，对台湾人民。他既然是监建会的主委都要去自杀了，那我们台湾人民要怎么办？他这个用词，我想他不是真正想要自杀了。哦，不想自杀、啊。好，我们部长是说我们监建会的主委不自杀了啦、啊。不会啦。那台湾就有希望喽。是，他没有想要自杀了。你要鼓励他嘛，叫他不要去自杀嘛。有私下我都有跟他聊。哦，你有鼓励他，叫他不要去自杀。都有跟他聊，都有跟他聊。哦，是这样子，你有跟他聊过啊？有。啊、他没有流眼泪给你看。没有。没有，我看他有没有哀怨，很积极了，很积极，很乐观，积极哈、哦，那台湾就有希望了哈、哦。来，那个部长，我再跟你，我跟你谈一下。我想你是一个财政部长，来自于基层，非常有经验的一个部长，我们都知道了哦。那你的见解也是非常的好啦，都非常的有足够啦。那部长，我再请教一下，非常有趣的事情，我请教你一下。我们现在路跑啊，相当风行，你知道吗？是。啊，你对于路跑的看法，这个活动非常有趣，你有没有什么的看法呢？我们也举办统一发票路跑活动，已经举办了好多年，今年已经举办了四场，我们非常鼓励、哦、非常鼓励，非常鼓励，因为它具有多重的功能。 好，那我再请问部长啦，我这边有 PowerPoint 你看一下啦，以下是参加路跑的活动啦，比如说这个啦，就是台北富邦的马拉松的路跑，里面的话就是像嘉年华会有交通管制，还有便装啦、啊，哦，还有他有收费，高达收费有600块到1000块，也有舞台表演啦、啊，还有请外国的选手来做表演赛啦、啊，哦，这个部长，哦，那再来这个是，我要请教说，这个算不算娱乐啦？这个就是说彩色的路跑啦，哦，那这个。我想因为这个也有报名会，也有粉墨这一些的一个设施啦、哦、那再来，那我要等一下请教部长，算不算娱乐啦、哦、好，接下来有僵尸路跑，哎、欸，万圣节的路跑啊，啊，这个有一些设置在路跑的当中，有一些障碍物啦、关卡等等啦，哦，部长，那再来刚刚那些自己一样算不算路跑，这个也是算不算娱乐啦、哦，这个荧光夜跑，荧光的夜跑啦，那这些有荧光棒啦，如果说有 VIP 的话，可以站在前面的第一排的一个优待的享受，当然都是要门票啦、嗯、再来，那这个算不算娱乐，我要请教，然后再泡泡路跑，整个都是一些泡泡嘛、嗯、那当然是有制造泡沫的一个设备啦、嗯、这个算不算娱乐，我要请教部长、嗯、再来这个我要更谨慎的再请教部长，这个算不算，也是算不算娱乐，人体的艺术探讨、哦、探索馆、嗯哦、里面的对一些有一些建教小孩子的一些老师带他去观摩、嗯、人体的结构啦、哦、这一些、哦、这个算不算，算不算也是娱乐啦、哦、好不好，那再来这个也是就是真人密室的逃脱啦、嗯、侦探的一个解谜啦、嗯、那这个算不算娱乐啦，
哦，部长，嗯，我再你多看你看一下哈、哦。那我们请教部长是说，刚刚你所看的这一些，嗯，算不算娱乐？哦，这样的委员举的太阳非常多了，像路跑就有很多太阳、嗯、那像那个粉末路跑、彩色路跑哈、哦，我的看的是这个跟环保、跟人体健康有害了，是这个是不宜鼓励。哦，不宜鼓励，那算不算娱乐啊？因为现在路跑多元化嘛，是那算不算娱乐？我是不鼓励这种啦，因为这种哈、啊，听说事后要花费来清扫。对路面的污染，然后对人体吸进去以后，对人体健康有害，像这些不宜鼓励了。部长，那我再请教你，我这些我刚刚举例的这些图片嘛，哈 ，PowerPoint 你看了吗、嗯？算不算娱乐？因为你视力应该够了哈、哦。哎，有些不是娱乐，像刚刚那个人体器官的，我认为是知识性的。像我们附近士林那科教馆都有展出人体的器官，那个就不算娱乐嘛。那个是知识性的，那个也买门票进去看。那部长，我再请，那部长的事情就来了。嗯，上面的比如说马拉松啦、彩色路跑啦、万圣节僵尸路跑这些点点点、嗯、这些都没有说娱乐水，反而人体意识探讨反而要说娱乐水，反而刚刚的那个秘境的密室的一个逃脱那个要说娱乐水，那现在人民我们台湾社会的舆论都出来了，我想部长你是对于基层非常清楚的、嗯、那你刚刚讲的就反差，刚刚有一些对于小孩子子女的一些教学有实地的观摩，这个要收娱乐税哦。那刚刚那些路跑就不用收，刚刚路跑有的收费甚至达到1000块的，不用收娱乐税哦。那我们非常清楚，我们的娱乐税前年总税收还不到20亿嘛。是。那我想是说，现在既然人民有疑虑，我是希望是说，部长你在这边的话。是不是要有打算？你们中央这边来解释一下刚刚上列的，你说那个不是跟委员报告啊，娱乐性质有娱乐性质的问题点，是不是我的我不是说建议说一定要课税，因为有你们中央，既然地方这些都有舆论的问题了，那你们定了中央的话，你们如何看完？要娱乐税或是不娱乐税，那当然是由你们来定了。是。好、哦，那部长你这个应该是非常清楚的，我们都非常清楚。娱乐税的修法，民国60年有修过一次，96年的时候又修过一次，什么？就是那个保龄球啦，还有那个撞球啦，那个修掉。是。那到现在，因为我们都知道我们的税，这个娱乐税是老扣扣的。嗯。你别听讲 LKK 啦，老扣扣啊。那是不是说我们娱乐税的一个活动，当然是与时俱进啦？是。啊，娱乐税的话。我们现在是 LKK 都不肯改进，那部长，我想说你的说法，你的看法是啊，娱乐税哈，它在理论上其实是特种劳务税了，嗯，它在营业税之上再课一个娱乐税，它就是说对过去因为大家生活贫困的时候，哎，认为有娱乐之人多负担一点税啊。所以它是一个特种劳务税，它是要促进公平的哈、啊，跟特种货物税的货物税性质一样。刚刚部长，我抛不了那么多，你也，我想你也会有错乱啦、啊。哦，台湾人民人家的那个神经也会错乱，到底都要课，都要不要课，我们都不知道了。是不是说，我在部长你是来自基层这么清楚的一个税的话，非常清楚，是不是有你要课娱乐税的范围？其实很简单，我并不是鼓励要课税，是说因为你们定一个合理，而不要让台湾人民有错乱的看法，好不好？是好，谢谢。你这个是你应该要做的哈，不要带斗了。是。那再来我要请教部长哈。刚刚有在讲哈、哦，就国产署的问题哈、哦，还有国产署地方有还没有其他的文字馆？委员文字馆的定义哈、哦，现在不太一样了。文字馆是指说，哎，很多公共建设啊、哦，我们国产署所列管的文字馆是还有多少？这个我请庄。我们调查的话还有多少？国产署有经管国有非公用的房屋，但是它不是所谓列在那个一般列管的文字馆里面，因为它是具有一个储，我们本身这个是要做一个运用活化，是一个储备性质。不是，你就直接跟我讲有几件哦、房屋啊、哦，房屋的总数量的话，这个部分776栋房屋。好、哦，那额度价值是多少？
价值我们在这个那蚊子馆有几栋蚊子馆？就是目前来说是空屋的话，你算一间房屋也是算空屋嘛？哎，对，没有人使用的话，对。那差不多有多少的额度？这个部分我们是不是我们再来查完以后跟委员报告？是千亿还是百亿？没有那么高，基本上我们金管的房屋基本上都是属于比较老旧的。嗯，那这些蚊子馆，那这些蚊子馆的话，比如说行政院啊，比如说央行、交通部啊，他们有列管的闲置，要不要移拨回到国产署嘞？有没有？委员报告，如果是中央银行、交通部等等相关机关管的房子是属于国有公用房屋，如果它是属于闲置的话，就应该如果没有运用要交到国产署。我现在跟你谈的就是闲置嘛。是，因为国产署不是一路口号，财政部不是一路口号说活化国有资产吗？那现在既然我现在讲的就是蚊子馆，是有没有在用的？比如说一些交通部啦、央行啦这一些的宿舍放在那边，你因为你号召是因为财政部是要找钱啊，要赚钱，要省钱啊，国产局是要活化啊，那这些总共有多少？你们有没有一个额度，有没有一个金额清楚吗？是这个部分我们有进行清查，对于这个闲置低度利用跟不经济使用的土地进行清查跟房屋。如果署长这边没有办法告诉我没关系，你一个书面给我好不好？是，好，那我们知道是占了很多，既然要活化就要做嘛。是，那再来我再请教部长一下，再给我一分钟好不好？主席一分钟，部长我再请教你一下，最近啊造风机啊说要现金增资，你知道吗？我知道，知道哈。是，然后他的认股期限是在下个月的11月6号就截止嘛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公股有没有要参与要认股啊？我们先请泛公股来认，财政部我们自己是没有直接没有资金来认了，但是我们会请周边的单位来认，因为兆丰金是一个很好的单位，希望说哎，这个我们认股的权利哈，就由我们周边的单位来。是有吗？有，那就是有准备嘛，就是我们有要其他用换这样请赵，我有请赵丰金的董事长，因为他是我们公股的代表，请他先洽泛公股的单位。啊，你们准备要目前哈，是目前财政部在兆丰金的股权是9.98%嘛哈，是。那如果这一次的现金增资的话，你们准备是要多少个%要进去？我们财政部不认，我没有权认。那换公股其他呢？看看他给我们额度多少了。这样子是是。那我部长，我再请教你，现在的外资在持股兆丰金哈，已经有占了快27.25%。那外资占的这个兆丰金的这个持股加码这么重，那我们自己本身的财政部和其他泛公股也应该是不是要加码？你刚刚讲的是一个好银行嘛？是，是不是？是。那这个状况你有没有感想？因为外资已经现在目前持股就因为外资跟委员报告，外资因为不能取得经营权啊。是我清楚。是，所以哈，大概我们虽然持股少，但是还是属于我们的公股单位。对。那你们这一次既然是这样，因为编的预算是来不及了嘛，是没有嘛，对不对？那你们会不会担心，如果是说没有那个认股的话，财政部的这股权是会被稀释的、啊？不会，我们请泛公股啦，就是像烟酒公司啦，或者台湾银行、土地银行这种泛公股单位来认，那还是属于公股的持股了。是吧？是一个股权的变动，因为你们应该会想要在意这个事情嘛，是，有对吧？都有密切。